这就是街舞四 ，I'm back， 我回来了。我是 Lightwear， 参加过第二季 Solo 体战队。其实那时候录完第二季的时候，很多人都会选择在国内发展，但是我做了一个决定，我去了新加坡。然后我去新加坡也都是做跟跳舞毫无相关的事情，比如说我去了大公司工作，然后我也去做美发，对，蛮奇特的。然后也是一个自我沉淀，所以我觉得沉淀下来，我觉得其实自己蜕变了不少，包含在个性上，然后思想上、舞蹈上都进步了很多，然后包含就是你知道，我就回来下一个新造型给大家看，所以我期待自己这次的表现。我已经好重新上阵，这一次我们联合 Battle for Peace。打开优酷 APP， 搜索这就是街舞，点击海报下方预约有礼按钮，即可获得专属好礼，也可进入播放页，点击播放器下方预约有礼按钮，更多独家视频等你来看，抢先预约不迷路。